ไป看看嘿嘿对的对的嘿嘿比较省空间。准备开去哪？再看看，嘿嘿，对的对的，嘿嘿。诶，好，那个脚踏板那个给收上去。哦，调这个脚长度，要不然踩不到。你可以调一下，调到踩得到。这是油门。这都没有电动一键，然后这个你知道吗？这个是弹射座椅的，这个整个人可以弹出去。啊，你看，可以一起动了，这都一起动。好多操纵钮啊，怎么保证这些？是直升飞机。上面前面一个，后面一个。啊！阿波罗8、9、8。去找，这些都是机组成员。所以这个人是真的挺特别。现在吃饭。
了，会回来的。高了，太高了。操作一下。这个是什么东西？飞这么大？那时候的键盘。哇，这个好好玩哦，不少。这怎么操作去啊？这是转接的是吗？就接电话，谁接到谁？可能是好的。要用力。走着走着迷路了，我们现在在哪？还没有吧？这还是甲板层，往下一层而已。嘿嘿嘿，飞行员座椅。那我们已经做好座椅了，准备出发。准备出发去花海那边。我们出发去花海了，我们开航母过去。有点高，有点高，有点害怕。哎呀，这个角度不对。对。哇！来，走去车那边。那它有个最快路线，在前面要走最短路线。我们刚才在那里。哇，这样看好大。